接下来关心北约峰会期间，俄军对于乌克兰的飞弹炸不停哦。乌克兰如今面对的是最大危机是什么呢？不是没有反击的能力，而是它的防空拦截飞弹正在被俄军快速的消耗当中。难道这场战争很快分出胜负吗？今天就这议题，我们会一起来做关心。北约的峰会期间，我们看到在这个前夕俄军开始再一次的对基辅发动了这一次大规模的空袭。这一次攻击包括使用的是无人机跟飞弹，对这个乌克兰的基辅发动的攻击，造成14人死亡，而且多达60人受伤，当然这个数据都还在持续的攀升，并且统计当中。这个攻击已经是1周内俄罗斯针对于乌克兰的基辅做的第2次攻击了。普丁也是在向北约示威，还是也是在测试西方援助乌克兰的决心吗？因为呢，我们现在看到的是乌克兰面临到最大的危机，不是它的反击能力，而是它拦截飞弹的能力开始出问题了。俄军使用的包括了弹道飞弹、巡弋飞弹，还有大量的无人机混合攻击，让乌克兰的防空系统可以说现在是疲于奔命的。在这一波的攻击之下，泽伦斯基出来说话了，他说他也承认乌克兰的防空拦截飞弹供应现在是相当不足够的，无法阻止弹道飞弹的攻击。那么我们也来看到一下实际的数据，也就是乌克兰它这边特别看到的这个是空军的数据，它确实是无法拦下它的来自于俄罗斯的弹道飞弹。先来看本月，俄军发射49枚的弹道飞弹，乌军只拦下了4枚的飞弹。更惨的是，新的一波攻击，俄军射出了23枚的弹道飞弹，但是全部都没有被拦截下来，都打穿了。那乌克兰现在陷入的问题就是爱国者现在严重的不足，而且已经到了极限。他能做的事情没有太多可以做的，但是他另外一头持续的对俄罗斯的炼油厂、能源设施还有基地来做攻击，试图打击能源来削弱俄军的后勤，但是看起来也没有太大的作用。今天节目一开始，先请教舰长怎么看？乌俄战争好像已经到了最后的阶段吗？俄军的攻势不断的升级，乌克兰的拦截飞弹正在告急，是不是很快可以分出胜负？舰长怎么看？第一，我先说，他刚刚这里之所以拦截越来越拦截不到，这跟他的战术是有关的。你看现在俄罗斯攻击都是怎么样？先去几百架的无人机，这几百架无人机，你是不是我的防空系统通通都要盯着这些无人机，要准备打它？结果在无人机后面，它跟的就是导弹，那你很难去说我把你先解决掉，或者把你避开，那些东西都是目标。在一个自动追踪的系统，那些东西你不能说我避开，我只要抓后面这个重的。那这是第一个。然后第二个，其实我也不太担心，因为现在这2个国家，俄罗斯跟乌克兰都想停战。你知道俄罗斯打到现在已经打了4年多了嘛，4年5个月了。他在2次大战的时候，苏联跟德国才打了3年10个月。他比打2战还要长，你想他还想再打下去吗？而且拿破仑说了，打仗靠什么？第一是钱，第2是钱，第3还是钱。那俄罗斯今年的财政状况出了很大的问题，他们的年度预算，他原来预计他算完亏空3.8兆，结果他第一季3个月完毕，他亏了4.4兆还是多少？就是说我3个月的亏空是我预计的125%，一年的125%，就是他钱有问题。那乌克兰哪来的钱？乌克兰是靠西方国家的支撑呐。所以说这2个国家这样子下去，谁会最先消耗完？以乌克兰现在老在想我怎么防。如果你一直在想防，你就不要打。为什么？攻击是最好的防御。你天天在防有什么用？这些东西是没用的。所以奉劝乌克兰，现在如果你要打下去的话，你要打什么？你知道？你要去攻击俄罗斯的油能源设施，那个那么大又跑不掉，你不攻它那个，你去打那个别的地方是没有用的，防更是没有用。要朝它的能源设施去打，让乌克兰不是让俄罗斯经济出问题。好，这个是来自于第一线战士我们在看到的最新情势哦。那其实呢，我们也来看到，除了俄乌双方之外，最近美国有一个动作，大家说非常的奇特哦。为什么突然间这个川普宣布呢要增兵？本来已经撤销的，现在又决定要在波兰这边增兵5000名士兵放在波兰。那目前波兰它已经有8500名的美军部署在这边了。那为什么这时候要再增加5000名的士兵？
兵呢？我们有得到另外一个消息，是来自于这个媒体报道，美国情报示警，俄罗斯有可能策划对下一波攻击的对象就是波兰来发动武装行动，来测试北约的集体防御的底线。所以这边情报单位也特别预估说，它接下来有可能会摧毁的，包括来自于波兰当地的电网、输油管等关键的设施，都可能会遭到俄罗斯的武装攻击，它的无人机攻击。这是来自于美国情报单位最新的一个评估。那针对于这个美国在波兰驻兵，现在波兰的防长说，美国是最忠实的盟友。上次哥怎么看美国的动作？虽然其实刚刚有中央情报的中情局的部分的这个消息，但是这个5000名的派兵这件事情，要知道他甚至不见得是赫格塞斯能决定，他就是川普才能决定的。所以整件事情我们还是要整个拉清楚来看。也就是说，事实上是在去年的时候，针对于欧盟当中，其实川普已经表达的部分包括范斯都提到说美国要撤兵要撤兵。所以其实一直到今年5月的时候呢，其实是这样子，他们没有撤兵，但是对于美军在波兰的常驻当中，因为他们要轮调嘛。所以一旦轮调当中，其实5月的时候有一度叫停，也就是说轮调回去就没有派来的。我们知道美国在波兰的部分长期来讲，它的驻军约莫就是1万人内，就刚刚讲说可能8000多人，大概是这样子的一个规模。所以今年5月的时候，有一些已经轮调回去，然后没有补。那这怎么回事？所以这里头就出现一个敏感跟尴尬。其实波兰国内其实有很多人表达不满。然而，其实这次我们看到呢，最后还是川普还是就是确定还是再派5000人回来，基本上就是会补足了原先这样子的规模。大家一定要知道波兰在整个欧盟包括北约的部分国家来说，真的就是模范生呢。美国要求他们要提高军费，人家现在军费的部分占 GDP 已经4.48%，是全欧洲 No.1， 就给最足的。而且他们所有部分，大家对美军基地，只要美国提出的要求，当然其实不是波兰这是舔狗，是波兰是很谨慎的，对于刚刚提到俄罗斯当中的这个部分的风险。所以我认为这一波本身并不是针对俄罗斯或针对最近的俄乌情势，是一个美国还是慢慢的恢复在整个对欧兰的驻军。我们要注意川普他们先前放话说要离开什么跟北约的部分，但是最近有好多东西看起来慢慢的对普京跟俄罗斯好像并不是什么友好了。好，那另外一方面，我们来看到，那乌克兰的动作最近也很多，开始在全球要来招士兵募兵。那么锁定的是有军事经验跟愿意参战的外籍人士，月薪最高。这边根据媒体报道，第一线1万美元换算新台币32万元，招得到吗？干哥怎么看？好，其实老实讲一句，乌克兰这种就是招募佣兵招募佣兵的方式，我说句实在话，做得非常好。为什么？把钱讲清楚。把钱讲，一开始没有讲太多。我跟你讲，而且他不但先把钱讲清楚，而且说依据你的专长，你想要在这个加入什么样的军种的话，我们都照你的意愿好不好？然后你说一个月有30万台币，就等于1万美元的那个薪水这么好不是这么好。我跟你讲，他是这样，他有分层的，你知道，他是说你这个基本的薪水大概是23000块台币，但是呢，你每日的加急就是你守在防空洞里面，就是阵地里面的每天给你加7800块台币。然后呢，如果说你要出去打的话，每天给15000台币，哇，那就很多了，你知道吗？你如果是要当突击兵跟伞兵的话，每天加3万台币，哇，那这样